之前我拍过一个视频，解释了我看好 Nvidia 这只股票，我又拍了其他的视频，分析了为什么我觉得美股会有一个大的调整正在来临。那有网友呢就来问我，那既然是又看好 Nvidia， 但是又不看好美股，那应该怎么办呢？所以今天这个视频呢，会给大家一些策略啊。那就算你对 Nvidia 或者是美股不感兴趣的话，也记得留着，因为我也会分享好几个如何提升我们投资回报的重要的概念和思维。我保证大家今天一定是干货满满，含金量非常的高。大家好，我是七爸爸张志云，在这个频道里我会分享我投资了30年的经验，希望能帮助大家少走冤枉路，少输冤枉钱。如果你还没有订阅这个频道的话，记得马上订阅并打开旁边的小铃铛，那你就会第一时间收到我的视频的上载。也要在这里呢再一次感谢所有订阅了我的频道的粉丝们，答应过大家，到了1万个订阅者，我会做一个公益课送给大家。那现在已经到了1万个订阅者，所以我们也做好了一个公益课，在下面大家可以看到如何应用选股5部曲做到低买高估的实战例子。大家只要看下面的链接，点击下去，你就能看到我最新为大家做的一个干货满满的视频了啊。回到了 Nvidia 啊，事先在这个视频里面我分析过为什么我看好 Nvidia， 大家如果没有看过的话，之后可以去看一下，或者现在 pause 去看一下也可以啊。回到了 Nvidia 呢，它最近有了一个投资者的Investor Conference， 在里面呢，它发布了最新的产品，也描述了最新的市场。我看了之后呢，是非常的兴奋。我觉得当时看好这家公司没有看错，它的未来的市场还是很大很大，很有可能是继续会成为一个高增长的股票。但是在这个时候呢，我对美股大盘呢也有我的担忧，我觉得美股很大的可能会有一个漫长的调整。为什么这样看呢？在之前也给大家分析过，现在很有可能会有滞胀，美国在加息，在缩表，而且现在的俄罗斯和乌克兰的局势紧张，都是一些对股市不利的因素。我们又看好这只股票，但是又不看好美股，怎么办呢？现在就给大家一个策略，但是在给大家这个策略之前，先要给大家科普一下几个很重要的投资的思维和概念。第一个就是我总结出来的一套系统，叫选股5部曲啊。这套系统里面就是说，第一步我们要买的不是马上看一个股票，而是看现在在牛熊周期的哪一个段落。因为经济有周期，股票市场也有周期。我们看懂了这个牛熊周期之后，我们可以事先的早大众一步看到未来可能会发生什么事情。在一个熊市里面，大盘在跌的时候，就算一个股票怎么好，它都会受到影响。同样的，在一个牛山疯狂的时候，就算一个烂的股票，它也会涨。所以第一步我们要看的是，现在我们到底是在牛熊周期的哪一个阶段。第二步我们看的是一个行业，因为经济和通胀都有周期。在2020年的时候，那个时候经济不好，但是通胀也不多的时候，最好的是成长股。一些讲概念的没有太多盈利的成长股呢，他们就涨了很多很多了。然后呢，到经济复苏的时候，这时候经济开始好了，通胀开始回来了啊，所以这些成长股呢，高科技股就有一个大的调整了。而这个时候资金开始转到了价值股，价值股一些低 PE 有 dividend 的股票，他们就表现了不错了啊。所以我们看到在2021年的大部分时间，一些传统的银行股啦等等都有一个复苏的迹象啊。那再到了下一个经济周期的时候呢，是通胀很高，经济也是很好的时候，这个时候经济很火热。在这个情况下，我们要看的是资源股和贵金属股。所以大家最近看到石油涨价了和
黄金也涨价了啊。当然，这里面一方面有乌克兰和俄罗斯的紧张局面，但是另外一方面也是因为现在的通胀开始越来越厉害，那这些石油啊、贵金属啊也涨了不少价格。我们看到通胀的上升是在乌克兰、俄罗斯的局面紧张之前已经发生了，对吧？那如果你再照着这个周期下去的话，下一个就会到了滞胀的年代。我第一次提出滞胀的时候，当时其他的人还没有讲过滞胀，现在是越来越多人开始讲滞胀。对于在滞胀的年代里面应该投什么呢？我之前也有一个 YouTube 视频讲过了，所以在这里也不再重复了。看完了行业之后，我们第三步要看的是个别股票。在这里呢，我们会用基本分析去看一个公司的盈利模式、未来的市场的发展、它的竞争对手等等。基本上我们希望是找到一个行业的龙头，一家好的公司，但是呢，这个价格不要太贵，如果太贵的话就会高追。我们希望它的股价相对它的价值还是有个折扣，有一个安全边际。到了第4和第5步，就是什么时候买，什么时候卖。在这个时候呢，我们要用的是技术分析。在我的整套系统里面呢，我教大家一个方法，是用3个不同的技术分析去增加我们的准确度。这个我叫3面镜技术分析，大家有没有试过？你买了股票就不涨，你一放掉它就涨得不得了。其实股票不是盲目的买的啊，到最后一步，如果我们用了3个不同的技术分析，看到3个不同的买入信号的时候，这时候再买入，就增加了我们买卖的时间的准确点，做到低买高估。大家看到啊，其实投资背后是有一套系统的，如果你是盲目的不管这套系统乱买的话，大多数的时候一般的散户普通投资者都会做到追高杀跌，而不是低买高估。他们盲目的短炒啦、止损啦、止赚啦，结果赢的时候赢很少，一输的时候输很多。香港人叫眼粒糖输干床，到最后还是大多数的散户都是输钱的。所以我个人就是用了这套简单的选股5部曲，在03年开始，只有香港港币50万开始做到了年年买层楼，10年赚超过了1个亿。其中买楼的资金很多都是在股票市场赚来的。第二个要给大家科普的是，未来存在着不明朗的、不确定的因素。很多人说未来一定涨的，一定跌的，这个世界上没有一定的事情，永远记着未来，因为有很多的因素还没有发生。但是这些事情发生的话，会影响股市或者一个个别股票的走势，所以未来充满着不明朗性、不确定性。我们回到了选股5部曲，其实选股5部曲已经为这个不明朗性做了一个对冲。一会儿我会再深入的讲一下对冲这个概念。那先看看如何在选股5部曲已经是对冲这个不明朗性。假设我们每一次的判断只有60%的准确度，记住，没有人是有100%的准确度的。很多的新手犯的错误就是看到一个股票很好啊 ，all in， 甚至是杠杆，结果自己看错了，到最后就输掉很多钱，甚至是输清光。所以我们要记住，任何一个人的单一的判断最多只有60%的准确度。但是呢，选股5部曲因为有5个部序，每一个部序其实是在对冲其他的任何一个部序看错的可能性。给大家举个例子啊，比如说我看美股会调整，那如果我只有60%的准确度，也就是说美股会调整的可能性是有60%，但是美股不调整继续再涨的可能性有40%，我有40%的机会是错的。因为知道我有40%是错的，我不会所有的资金不买股票。万一这个股票40%的机会往上涨，而我们一点股票都没有，结果拿着现金输给了通胀，股票涨的时候还没有我的份，这个我就投资失误了，对吧？所以我还会有资金在投放在我认为起飞的行业里。所以呢，这样的话，如果股票涨，那我的起飞行业当然涨，非常开心。如果大盘跌，但是我这个起飞的行业也有可能涨，就算退潮的时候，这个人还是往上游的话，这个人也有可能继续有进展，对吗？虽然是在退潮，他可能还是往前游了一点啊。所以我们要找的是起飞的行业，
这样的话，就算大盘跌的时候，起飞的行业可能还会涨一点；就算是跌的话，也没有像其他的普通一般的行业跌的那么多。所以选对了一个行业，就是对冲我们看错大盘的一个可能性。那我们在一个正确的行业里面再找到最好的公司，那个公司的股价在未来涨的话，那又是对冲了行业或者是大盘里面我们看错的机会。到了最后，什么时候买，什么时候卖，这个时候通过了技术分析，而且三面镜一起来用的话，那可能我们的准确度又会到了60%、70%、80%。这个时候，就算整个大盘在跌，就算整个行业不太好，就算那个公司不太好，我们看错了，如果我们技术分析做对了，还是有可能那个股票是会涨的。所以大家看到，其实选股5部曲里面，我们就是用了4个不同的层次来对冲任何一个部序里面我们做错的机会。到这里啊，大家可能听到我用了这个对冲这个词呢很多次啊，所以在这里给大家介绍一下一个很重要的概念，是对冲是什么事情。一个很重要的投资的概念就是，就算我有一个看法，看涨看跌，但是千万不要把所有的资金赌一边。我们一个好的投资者要对冲我们的看法，也就是说，万一我看错了，有没有机会让我买保险，在我看错的时候还是能够不要输得太惨，有一些保险金来赔偿我们。好了，讲了一些比较玄的概念，我们马上来用一个实际的例子来看一看我们如何应用。回到了我们的 NVIDIA， 我在之前的 YouTube 视频里面讲过 NVIDIA 它的行业是半导体芯片，在未来会有很多的需求，包括现在在发展的 AI， 以后应用在智能汽车啦，大数据的计算啦，对芯片的需求都是很大很大的啊。NVIDIA 又是在这里设计最先进的、最多人想要的一个公司，所以我个人看好 NVIDIA 是一个高成长股。那难题就来了啊，我很看好 NVIDIA， 但是我觉得美股会有一个大的调整，那我买不买 NVIDIA 呢？在这里呢，我就要对冲 NVIDIA。怎么做对冲呢？那讲到对冲啊，我们可能第一个想到就是对冲基金。所以先给大家科普一下什么叫对冲。对冲也就是说买保险。那如果我看涨的话，万一我错了，它跌的话怎么办？如果有一个看跌的工具我也买了，等于是买了一个保险，当这个股票或者大盘真的跌的时候，我有点赔偿，像买了一份保险一样。这个就是对冲的一个概念啊。所以我们听到对冲基金，其实另外一类叫互惠基金，它们中间的分别什么呢？互惠基金 mutual fund 就是他拿了我们的钱去买其他的股票，买了股票之后一直是 buy and hold， 当然当中会有一些调整，基本上就是买了之后帮基金的客户持有这些股票，这些是互惠基金。在涨的时候，互惠基金的客户就会赚到钱，在股市跌的时候，那互惠基金的客户就会输钱。那对冲基金呢，它的灵活度就大了一点啊。如果他觉得未来的股票市场会跌的话，他可以是去沽空，也可以去买 put options 看跌期权，甚至是用其他的复杂的衍生工具，所以他可以买涨，可以买跌，只要他看对了，他的基金就能获利，他的基金客户就有钱赚。甚至有些对冲基金呢，还会用到杠杆，超过100%的去投资一个市场。所以对冲有2个应用，一个是买保险，另外一个呢是在赌股票市场是涨还是跌，不光是可以买涨，还可以买跌。那大家有了这个对冲的概念之后，我们看一下，如果我们看好 NVIDIA 这个例子里面，我们如何对冲美国大盘的下跌啊？在这里我们有3个不同的选择，但是我个人呢不建议，第一个沽空美国的期指，第二个不建议大家去买看跌期权。解释一下，如果大家沽空的话，股票市场涨的机会要比跌的多，而且呢，涨的话是没有上限的，也就是说，大家一旦沽空了一个涨的股票或者是涨的大盘的话，大家输的时候也是无限制的可以输下去，这个风险是非常的大的啊。那为什么我也不建议去买看跌期权 put options 啊？因为买期权的时候中间有个时间值
随着时间的过去，我们买了一个期权，它的 premiums 会越来越少。我们输了时间值的话，时间变成我们的敌人。在投资里面，我们要时间做我们的朋友，而不是敌人。今天给大家介绍一个我个人比较喜欢的，叫逆向杠杆 ETF。那给大家介绍一下这个逆向杠杆的 ETF 的概念。第一个，它是个 ETF， 它背后有一篮子的其他的衍生工具或者是股票，它是在追踪一个股市。那我们今天要看的是逆向，如果我们买了一只股票，我们要做保险的是万一大盘跌的时候怎么办？所以我们买的是逆向，如果大盘跌了，这只 ETF 会让我们赚钱，所以是一个逆向 ETF。 那中间呢，我也建议大家要有个杠杆 leverage， 而且这个杠杆呢是越大越好。为什么呢？第一个，因为我们买的是逆向 ETF， 跟沽空不一样，如果股市涨一直涨，我们输的风险是有限的，最多是把所有我们的买 ETF 的钱输清光，不会像沽空一个指数一样，我们会无限的输下去，所以我们这个 downside risk 风险已经是有限的。第二个呢，我们买的是杠杆，因为我们希望是用很少的资金可以做最大的保险，那让我们大部分的资金还是能够买我们看好的股票，所以我们要用最少的资金来做对冲买保险。那简单的介绍过逆向杠杆的 ETF 之后呢，其实这个市面上有不少的逆向杠杆的 ETF， 我个人比较喜欢的，我个人自己也有买的是 SQQQ。 这支 ETF 背后看的是 NASDAQ， 因为 NASDAQ 是高科技股，相对 NVIDIA 正好是高科技股的一个指数，而且呢 NASDAQ 也是比较波动，如果大盘有调整的话， NASDAQ 应该是会跌的比较多一点的啊。它也是3倍的杠杆，那我只要买一点点，其实我就做了3份的保险。那当然就针对逆向杠杆 ETF 我就能讲很久很久了啊，在这里呢也不想讲太复杂。总之大家知道，如果你买了 SQQQ 这支逆向杠杆的 ETF， 理论上来说 NASDAQ 涨 1%， 它就会跌3%， NASDAQ 跌1%， 它就会涨3%。我们来看一下应用啊，如果我们买了 NVIDIA 又买了 SQQQ 做一个对冲，会发生什么事情呢？第一个可能性是 NVIDIA 涨了，但是美股也涨了，在这个时候我们在 SQQQ 就会输掉一点钱，但是我们在 NVIDIA 就会赚到很多钱，对吧？所以我们在 SQQQ 输的钱就像我们买了保险，结果意外没有发生，我们的保险金是输掉了，但是呢我们也是得到了万一美股跌的一个可能性，使到我们敢现在去买 NVIDIA， 而不是说哎呀我们怕美股跌，结果就没买NVIDIA， 错失了买 NVIDIA 这次机会。第二个可能性呢是 NVIDIA 涨，但是真的美股大盘跌了，但是 NVIDIA 太好了还是涨的，在这个时候呢我们是赚了大钱。为什么呢？第一个我们在 NVIDIA 赚了钱，第二个美股跌了，这是 SQQQ 就会涨，就会让我们赚到钱，所以我们是赚了2份钱，是很高兴。当然了，更加大的可能是第3个可能性啊，是美股跌了，那 NVIDIA 当然也会跌，对吧？在美股跌的时候，我们这个 SQQQ 是赔了我们一点钱， NVIDIA 也跌了，但是通过这个3倍杠杆，我们还是拿回了一点钱，可能是对冲了我们在 NVIDIA 里面输掉的钱。在这个时候，这个保险金就让我们不会输得太惨，就像好像买车子的保险，万一出了意外的时候，起码我们能赔到一点钱。当然我们有金贷款，我们自己还要付一点钱，对啊，去修车子，但是不会输得太惨。当然还有第4个可能性，就是美股大盘涨了，但是 NVIDIA 跌了啊，这个时候我们会输得好惨，因为我们在 SQQQ 又输了钱， NVIDIA 又输了钱，两边都输钱。那当然这只能怪我们眼光看的是非常不好，美股大盘又看错了， NVIDIA 又看错了，白输啦。最后提醒大家一下，以上我说的这个对冲，大家是拿来买保险的一个策略，千万不要用对冲的工具来 speculate 投机和赌股票市场的涨和跌，因为当你在 speculate， 当你在 gamble， 到最后是一定输钱的。希望今天这个分享给你有一点启发，帮助你买到好的股票之余，又能做好风险管理。那最后邀请大家在下面的资讯栏里面找到连接，
看我最新为大家做的公益课，如何应用选股5部曲做到低买高估，而且我用的全部是实战的例子，不再是讲理论了，而是给大家看到我如何应用了这些概念，当然还有其他的更多的概念和方法、思维、策略，在股票市场里面不断的做到低买高估。那这一套课程其实是在我收取$2199的 VIP 会员的指导里面抽取出来的，限时免费。那大家马上去收这份礼物啦！我们下次再见。